男嘉宾小邓，28岁，来自湖南，舞蹈教师；女嘉宾小何，24，同样来自湖南，也是一名舞蹈教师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，都是搞舞蹈的啊？对。对。同学还是怎么认识的？不是，原来他是我的一个学生。哦。是你到他那儿去学舞蹈？对，无意中就是我在逛街的时候就接到了一张宣传单。然后之前呢，我也是学跳舞的，然后就是看到他的舞社以后也特别感兴趣，就去他那里了解了一下，就觉得在他那学习特别好。啊，这不是说好事将近了是吧？对。谁要结婚？我要结婚。你要吗？我不要。这。好事将近，怎么会是你要呢？他不要呢？谈恋爱谈了多久？1年半，我们之前还挺好的啊。而且结婚的事他跟我提过，我也没有什么反对的意见。但是去他家以后，他爸妈一见到我就跟我说，希望我们尽早结婚，然后马上要一个孩子。但是我现在不想要小孩，因为我觉得我还想做我喜欢做的事，我还想继续我的事业。那我们迟早要结婚的呀，不想那么早的寄人篱下。我们迟早要生孩子的呀。那你跳舞要跳到什么时候呢？但不管我跳到什么时候，作为我的男朋友，你应该理解我、支持我，不是吗？我没有支持你吗？我没有给你机会吗？你给我机会，你就为了达到你的目的，让我尽早回去跟你结婚，然后一直的在背后给我耍手段。哇！他给我提了很多的要求，然后比如 AA 生活。那不是你要的吗？把你跟我工作室其他老师一样，按课时费给你开工资啊，我1分钱没有少你的。他是给我开了课，然后给我发了工资，但是而后呢，他做了什么事？但是为了阻断我的经济来源，为了证明，我没有你我就过不了。然后你就把我的课开始慢慢的停掉了，让其他的老师来替我上课。那我们原来在一起生活的时候，你不是挺好的吗？大家赚钱一起花，你不是很开心吗？现在是你要独立啊。是我想独立啊，在你那里揽不到生意以后，我就开始自己独立，开始自己出去接舞团。然后我在上海通过朋友的介绍，然后接到一个舞蹈。当时我就说，我把演出费给你，让你把舞团带到上海去，然后一起去把那次演出做好。当时你也好好的答应我了，但是第2天呢，你到了上海以后，你竟然就一走了之，那你留下一个烂摊子给我，让我怎么办？我那么信任你，我带领我的团队过去，你看你安排那什么住宿条件，一间那么典当的屋子，要几10多个人，你这个女人事业心这么强，你要我怎么办？那是因为你把舞蹈的费用提得那么高，但是我也想把住宿的环境安排得好一点啊。但是你提那么高，我有什么办法呢？我只是一直想要保护你，你知道吗？他提出 AA 以后就特别的过分，就有时候过分到什么程度呢？我们一起去坐车，然后他下车以后要我付一半的，就是那个车费给他。那你同意我的呀？这不就 AA 制啊？你同意的呀？是啊，我是同意。但是还有一次呢，就是为了缓解我们之间这种僵硬的关系，然后我就说我们一起吃个饭吧，他当时也答应了。吃完饭以后，他就说，这个你点的菜你来买单，我点的菜我买单。他奇葩到这种地步，你还算是我们男朋友吗？你知道当时服务员过来的时候，他直接把钱甩在我脸上，你要我面子往哪搁啊？我当时是因为太气愤了，因为他能提出这样的要求。行，我再问问吧，就是你跟他谈恋爱之后，你的这个生活状态是什么样的生活状态？是工作还是不工作呀？是工作，然后我一直在哪儿工作？在他的舞蹈室里面。然后他给你开工资吗？他当时不开，就是说我要花钱什么都是他提供，但是他不会给我开工，就是我们俩一起花销。哦，明白了，就是那个时候你做代课老师，但他不付你薪水，是吧？对。然后你们俩钱是伙在一起花的，是不是？是的。等你父母说要让你们快点结婚生孩子，他不同意，然后你提出了 AA 生活，是吧？对。他还在你那儿代课，你也正常给他代课费，是不是？是。后来他就开始慢慢的，为了把我的经济来源阻断，就是说要我回去跟他结婚生小孩。我就想让他知道，我可以给他更好的生活。确实是你停的他的课是吧？是。好，是。后来你又去接了个活儿，对。他答应你，他又走了。是的。你这不对啊。但是他这个人事业心太强了。你答应人家，你为什么又走啊？因为我平常我自己，我生活上还是比较爱干净的，
然后他那个住宿条件实在是让我受不了。不是，你可以跟他谈清楚啊。你不谈清楚，你自己去，你不是不遵守商业规则吗？你去了，你跑算哪一出呢？他就是为了遇见我，但是如果换作是别人，那你的后果更加不堪收拾。哦，换成别人会怎样啊？不是也是走吗？会受到更大的打击。哦，那你是想娶她还是不想娶她呀？我想娶她，我一直很喜欢她，舍不得她。哦，舍不得。我问你一个关键问题啊，如果你们结婚的话，你着急让她给你生孩子吗？主要是我父母家也挺大年纪了。你别说父母，是你。我想，那就说你希望跟他一结婚也生孩子呗？是。好，你说我问一下，大概你准备跳到什么时候啊？我想4、5年之后吧，因为跳舞本来吃的就是青春饭，然后我只是在想。你就想30岁以后还是30岁之前？30岁左右，大概。30岁左右。对，我都可以接受，因为我想在最年轻的时候去奋斗，而不是就是说靠别人养活着。啊。那你一个女人迟早是要回归家庭的呀，做以前给你的生活太安逸了，你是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你只是想舒服而已，就觉得我独立了的话，你就不可能把我拴在你身边，服服帖帖的。那你现在是在做什么呢？现在还是在教课，还是他那儿教吧？但是不是在他那儿教。挣的怎么样？挺好的。这次傻眼了吧？老师们，你们看看怎么办吧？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首先来讲，我个人觉得你们之间遇到一个最大的问题，就是一个观念的问题。比如说这个姑娘呢，不希望这么早的结婚生孩子，这是你自己的想法。你刚才也说了，你希望30岁左右的时候，才考虑到这样的事情。对。那么这位先生呢，就是您希望尽早的结婚。对。然后女人呢，应该回归家庭。对。这就是2种不同的观念。就当2个人观念不同的时候，就必然会产生冲突。冲突无非就是生活中的这些鸡毛蒜皮的事情。是的，对吧？我们之前就挺好的，在还没有谈到结婚生小孩这个问题之前，就我们俩相处就特别融洽，因为我们俩有着相同的那个爱好，做自己喜欢做的事。对，现在就是这么一个问题，观念。如果你们之间的观念不能融合，但是又必须还要在一起，你们将以后遇到的这个困难，或者是你们互相眼中所对方不认可，甚至认为挺怪异的事情，还会是越来越多。如果男孩子你希望今天留住这个女孩子，而且你要娶她，你就得想想你的观念有没有被撼动的可能性。比如说，你看你的外在的气质很书生，很文静，但是我个人觉得你骨子里挺硬的。对，我也是那种比较要强的性格，对吧？有男人固执的一面，就是你希望这个女人接受你的安排，然后你再给予她你对她更多的一些关注、帮助、关怀和爱，就是你必须有这么一个前提，然后你才会把爱分享给她。一旦对方不能接受你的安排，于是你就会用一些断课时、AA 制的这种方式来提醒、警告他，所以这是你又残酷的一面。小伙子，就如果你还想娶这位姑娘的话，我个人觉得靠近她的观念就是得尊重她的选择。你看她一月挣的不多，但是她自己每个月能买个比较好的手机，存点钱能出国旅游，自己的消费能够解决。这不是一个完全女人要依附男人的年代了。现在女人当经济和物质上能够满足自己的时候，她需求是男性对于她精神上和灵魂上的一种补充和关爱。所以我希望你能够仔细考虑我给你提的建议。谢谢老师。好，谢谢阿莫老师。有一个问题我需要确认一下，在2个人的 AA 制期间，你们还是情侣关系吗？是的。OK， 我觉得这个问题可以从多个角度看。第一 ，AA 制是什么？平等，对吗？对。男女平等。但是你的 AA 制是为了平等吗？我是为了让他做出妥协。对，你的 AA 制是用平等的方式，为的是不平等，这叫什么？叫手段。感情如果用手段来获取，你觉得未来对你来讲是幸福的吗？所以如果从我一个外人来看的话，那我倒觉得今天这个女生已经表态了，我想分手，那我觉得分更好。为什么？她长大了，她做了一个决定，因为这不是我要的。所以 AA 制的形式让她真正看到了平等的真正的重要性，而不是背后隐伏的 AB 制。而你呢，我想说，
感情平等，这是婚恋的本质，是不能破的。做人的基本的尊重是不能破的。我希望你能够像你所应用的 AA 制一样，面对你身边的朋友，包括面对未来的女朋友和你的妻子，这才能真正是细水长流、长久幸福之道。这个男生可能觉得很奇怪，那么多女人想要不上班在家里待着，他为什么要跟我呛呛呢？坦率的来说，一个男人要彰显自己的自信，彰显自己的能力有2种途径。第一种是对自己的爱人说，你不行，我行，我比你行，这是一种。还有第2种男人彰显自信的方式是对自己的心爱的女人说，我相信你，你一定能行。很显然，前一者是虚张声势，后者是真正的强大。但凡是那种在生活当中说你不准上班，你肯定不行，就你那几个钱能养活家吗？这种男人基本上都是虚张声势，很有可能是害怕女人挣得比他多，害怕他的社会地位会比他高，害怕他的舞会跳得比我好，所以他要用这种强制性的方式告诉你，你不行，养家的是爷们儿。表面上说的自己好像特别理直气壮，说养家都是男人的事儿，其实是要掩饰自己内心的心虚。而真正强大的男人会说，老婆，我相信你，你一定行。这是真正强大的男人。而大部分生活当中以这样的男人居多，他会强制性的告诉你，你是我的女人，你就应该在我面前示弱，不要跟我逞强。其实你是想享受那种感觉，对，是有点大男子主义。但我说句实在话，以这个女人的性格，你硬是硬不到她的，你只能软到她。你不相信你试一试，从今天开始你说话别那么硬气，你用温柔的方式去对她，很有可能她马上就臣服于你。这得讲究方式方法，但是说白了，其实你还是年轻，我觉得应该试试看，就是彼此都走自己的事业试试看。你去闯你的，他闯他的，彼此分开了之后才知道当初彼此的态度是应该需要改变，才知道也许在事业和家庭当中我们彼此是不是能够找到最终的认同，那样才能够顺理成章的走在一起。可劲儿的让他去奔，鼓励他，你一定行，你就奔吧，你奔得越好，哎，我倒是觉得你这人挺有能力，我服你。要有这样的胸怀，就即便是现在你这样强迫他跟你在一起，又能怎么样呢？他会服你吗？他一点也不会服你，好吧？就这样。他们说的你都明白了吧？明白，做得到吗？做得到。不一定要强求啊，最可怕的就是强求。你内在是一个可以让步一辈子的人吗？我觉得我为了他我可以。那得看这个女生信不信。我是给过他挺希冀的很多次机会了啊，但是每一次都会让我很失望。我只想跟你在一起过平平淡淡的日子，只想对你好，不希望你那么辛苦。不，你看又回来了吧，又回来了吧。他说他能，他听明白了。其实最核心的关键就在这个地方，当两个人的价值观不太一样的时候，这真是南辕北辙。是的，价值观就像我们中间现在隔的这条河，你根本都还是不懂我。所以啊，如果你想要那样的女人，你就应该去找那样的女人，你就会幸福。你想要那样的女人，结果在你面前的是这么一个女人，这样的女人不是你要的。经历了那么多事儿，你还执拗于什么呢？我就是喜欢她身上的那个闪光点。什么闪光点？她的独立，她的自强，她的上进是她的闪光点，而这个现在恰恰是阻碍你们婚姻的一个最大的障碍。也许这是最后的机会，想清楚要不要把握，一起进入黄金60秒。亲爱的，我们在一起这么长时间了，每一天都过得很不容易。我知道你很喜欢跳舞，这也是我的梦想。难道你不想跟我继续跳下去吗？感情里面我们要互相妥协。虽然你现在不想生孩子，我可以暂时答应你。我希望你还是可以跟我在一起，因为我一直深深的爱着你。我想带你去你想去的地方，跟你度过余生。希望你
还能跟我在一起。我希望好多东西我感觉我都感受不到了，我觉得经历过了那么多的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请关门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下载使用天天圈，提出情感问题就会得到导师们的在线解答，并且有机会在爱宝节目中得到涂磊1对1的指导。使用微信摇电视参与互动，点击左上角的宝箱抽取现金卡。他们之间自己最后的选择是什么呢？请开门。谁还记得是谁先说永远的爱我？有什么话跟他说吗？其实我今天已经猜到是这个结果了，我只是想给他一个完整的家，希望他不要承担那么大的压力。不管他以后过得怎么样，我还是希望他能够幸福快乐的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哦，谢谢你啊，请回。要一起